TV 一号台裁判员王帆，记录裁判员李勇，好心。TV table number one, referee 王宏 ，record referee 李勇，好心。运动员南非选手理查德·哈里德。Player Richard Holiday, South Africa. 中国选手郑宇博。郑宇博 ，China.下面比赛开始。Now let's get started. 郑宇博，你好。理查德·哈里德，你好。请双方选手争夺开球选择权。预备。三、二、一，开始。理查德·哈里德获得开球选择权。各位观众，欢迎您通过企鹅直播平台观看正在秦皇岛奥体中心篮球馆进行的中国秦皇岛银行乔氏杯第六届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总决赛官方 TV 一号台的比赛现场直播。大家下午好，我是苏新元。大家下午好，我是张庆勇。本场比赛对阵的双方是屏幕左侧来自南非的球手理查德·哈里德对阵来自中国的球手郑宇博。比赛采用25局13胜140分钟限时，双方轮流冲球，所有球进袋均无需报袋。本场比赛也是两位球手胜部的比赛。比赛开始，第一局。在上一个时段的比赛当中呢，理查德·哈里德是战胜了加拿大的一位球手，郑宇博是战胜了李赫文。从画面上能看得非常清楚啊，这个跟那个长得对没区别，不过杆换手了。这哈里德呢是南非的一对双胞胎的球手啊，中式八球球手。他还有一位兄弟叫做文森特哈里德，而且兄弟俩很有意思。文森特呢是右手触杆持杆，对，而理查德哈里德呢是左手触杆，对。所以说大家如果不太好分辨啊，就通过这个左右手就能看得到。一上来这个理查德哈里德呢是冲球没有球进，郑宇博选择花色球入局。十三号有机会从屏幕右边的边库向上可以去勾一下啊，或者配一下14号啊，比较强的左塞，不能太高，对，没有选择，那就打11K 吗？嗯，角度支持，对，十四号肯定是要解决的，因为你从画面的左边向右边打14啊，右上方底带，这二号球的位置也是挺碍事的。来看看是交位还是 K， 还是交位，再过来，要小心啊！起来之后呢，不能碰到对方二号球，需要下右塞呢就带一些。好了，还是因为二号啊，多少在心理上有点小影响。理查德·哈里德呢应该也是参加了咱们今年去年的这个临沂站啊，还有这个连云港站的比赛，对，打得都不错，有一定准度，突击能力啊，防守能力啊，比较均衡。嗯，哎，来了啊，对，文森特。张指导，您说这有没有可能？这个局间休息，如果说理查德打得不好，换人了，文森特，开个玩笑啊。这让我想起来小时候的一个笑话，说这老师让一个双胞胎的哥哥来罚站，哥哥站累了，弟弟来，是吧？
再来看十四号是不是要交位啊？交一个双下的角度，嗯、确实没什么太好的机会。十号是很好打，但十四还是个问题。这打得相当准啊，很正啊，穿的。还是薄，直接打红三了，很轻的力量去打左半边，做防守。二次撞击，打太正了，嗯，漏机会了。中带再上去十二号，但是十二号这位置呢还是不太好、啊、关键就是上方有一个七，看直接高杆能推上去吗？还是要叫十二，那到这个位置就要推了顶啊，高杆走，稍稍发点力。中低杆蹬一库过来，黑八右下角、啊、高杆两库八号球左下，蹬过来，习惯的一个打法。嗯，如果用高，用用高杆的话呢，还得避过四号，对，稍显麻烦一些。这本身郑宇波使的小头杆打法还是以哈利为主，一比零，是大家对他的一个习惯性的认识，非常快，一比零。关注其他场次比分，朋友们可以关注微信公众号“台球圈有料”。第二局郑宇波开球，两颗中带啊。这次比赛郑宇波在技术重合的环节上是越来越好了，是的，我相信这也是啊，包括我在内一些喜欢看郑宇波啊有提高的人的一个非常喜欢看到的现象。因为我们知道郑宇波其实到现在啊，就算他已经是在中巴的这个顶尖球手这一列里，其实他还在成长的过程。嗯，如果说这一方面能做得好一些，将会变得越来越强大，还有提升的空间。对，有。十秒，延时，
第二局郑宇博胜，比分2-0，开球清台。好，谢谢。第三局，理查德·哈里德开球。一上来啊，郑宇博是风卷残云，2-0领先。这边哈里德是有球进袋，看看他能不能够抓住机会，一杆清台。单色球的局面啊，还是可以支持的。稍有难度的五号球，简单打法啊，可以打一，直接调到五号球中袋，也可以顶开十号，都无所谓的。这个局面支持他这么打。跟郑宇博啊这样的球员来对抗，比分，尤其在炸球的环节上，一定要保持相当高的炸行率才行。对，不然这分数啊。咬不住就容易被瞬间拉开，薄了。这球没太敢打呀，我觉得低杆轻轻一点，留下这个白球角度打这个六会更好打。郑宇博这球风啊，有点像这个《三国演义》里边的这个关羽啊。怎么说呢？怎么说？秒杀居多。秒杀居多，对，就瞬间就拉开比分，瞬间二马一错动，对，是这意思吧？对，在长局这里边，经常是11-2，或者说13-2，啊，这种13-1，或者13-5这种大比分，瞬间就拉开了，瞬间拉开。对，要跟郑宇博要想咬住，首先第一你要是攻防俱佳，你不能跟他硬拼。对，哎，所以你看关二爷那个，基本上面对的对手打平的时候，什么庞德呀，黄忠啊，哎，这都是能防守的人。你像碰见什么蔡阳啊、华雄这样的。基本上康康一下一刀就带走了。对，球风也很像。咱们中职吧就不光是有郑宇博这样的秒杀型球手居多，还有像五号攻守兼备的。对，张坤鹏跟郑宇博也比较相似，球风更多，还有一些喜欢打稳守反击的都有。画面里也能看到12号右边中袋啊，好像也是有下，只是感觉郑宇博一直都没有去观察这个点。换了中袋了啊，推进轻轻一刮，15号包边，没问题，基本上到了自己的节奏。对，到了。还是要来叫这根 K 球的角度，刚好应该有机会可以中高杆登杆过来顶一下啊。还是有点犹豫，要不要 K？ 也可能这个角度啊，就是不太大，对，有一点偏直，有点别扭，需要发大力。K 是 K 到了，但是效果不算好。能不能再叫一个非常细腻的左边的中袋啊，或者是右边的中袋啊，这样的一个细位，就是红三的右边和红三左边。
这个角度打实也支持啊，右边边库直接下来，一到两库要小心七号球。还有的拼，这个球对于他难度不大，只要控制好白球，别被红三做成斯诺克就好。侯斯诺，第三局胜利博胜，比分3-0。乔氏台球桌，央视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指定用台，全国4000家高端台球俱乐部的选择。乔氏台球桌，大家好，我喜欢乔氏中式八球领导者。第四局，郑宇博开球。非常有自信、啊、很轻松，感觉自己在唱独角戏、啊、就以前炸球他不会这么快。对，白球的位置很舒服、炸出心得来了。具备这一项能力的话，那郑宇博肯定是越来越强。先来看九号，轻轻推一顶，上方14角的刚好。这种发挥啊，郑宇博这样没打进一颗球，这哈里边心里咯噔一下，因为他这种信心啊，他会有，因为球员在场上他会有一种对比，包括我们对抗的时候也是，你会不自然去看他，想自己对。他这杆打的不会，或者说用这杆我没想到坏了，就怕这个。他在摧残你的这个自信心。看一下右边中的，这边12号的底带是有下的，红三并没有挡住，稍稍带点低杆右塞，马丁再过来。中杆没了吧，刚好不够低啊，没带杆打。应该是没有了。还可以打吗？看来是能看到一个比较小的包边啊，加一些旋转，能不能打进？确实是太薄了。对。虽然说没有完成青苔，但是现在留下的机会对于理查德来说啊，也不算特别好。这黄一跟二号球也需要白球走的稍微近一点，不攻了。这就已经开始示弱了。这个十号如果够再打进，那这个心理防线我感觉就容易一点点被蚕食掉了。对。
有吗？看是不是够像。有这个球好像差不多呀，看是不是要往里攻。如果挡得正好单下的话，还可以打得稍微的好一点，接力都可以。从这个角度看啊，十秒，五、四、三、二，你瞧瞧，这准度。理查德就觉得我放哪儿是不是你都能打，就怕这个。我以前打的时候就是碰见好几个小伙伴，哎呦，我就给我打的，我就不知道放哪儿合适。其实他并没有那么深，对，但是我就觉得搁哪儿他都能看见我，怎么多了哆嗦打球。哎呦，好得好几年我才克服这心理障碍。反赛啊，高杆就右赛高杆推弹起来，黑八啊，右边中杆您大物小没问题，就等于说我自以为防得挺好的一，对对对，但是被你强行突破了。第四局郑宇博胜，比分4-0。第五局，理查德·哈里德开球。犯规。这边白球又洗带。又到了一个表演时刻啊！目前也是一直都是郑宇博对先，哈里德就打了一杆，打了两杆球吧。打进一颗，然后中带失误，刚才是选择防守又漏机会，打了三杆球，抽了两回球，一次没进，一次白球吊带。这比分啊，首先如果有零的突破还好，就这一分特别难拿，对，有时候一直打到八九盘可能都拿不下来。没错没错，你拿下一盘心里就有底了，毕竟两个人是胜者组啊，就是说在这个晋级方向上你输了你还有一次机会啊。直接叫到七，角度合适，低杆稍稍下低点啊，力量不需要特别大。看后面的过渡是不是六一三，然后黑八，这个三号球附近这个十三还是挺碍事的。都合适啊，就高杆推弹一口起来，我来看一眼，不需要往前跟啊，低杆轻轻一打，右上方走一点，来看角度，中间一点啊，或者往回退都可以。一点就完事儿。第五局，郑宇博胜，比分5-0。差距5-0。谢谢。哈里德也很无奈。
打不上球，这没有办法，就喝水吧。这就是中巴这个顶尖球员的一个竞技状态，确实是一个失误就容易摸不到杆。对，第六局郑宇博开球。他的冲球依旧有势，而且两个中段啊非常稳定，用这个冲球做保证，如果能坚持到比赛的后半段，我觉得很有希望的。郑宇博有戏。嗯，哎，你记得以前那个央视有一个广告吗？后面就结尾就是每好多个人出来，然后都会说有戏，这样的一个广告词。真没太多印象了。嗯，如果郑宇博这么发挥的话，确实有戏，也可以走再远一些。对，但关键还要看对手啊，对手是不是能够给他足够的压力？足够的压力，没错。碰到一个特别强的中巴。这种顶尖的球员，你稳定，对方也稳定，一样。比如现在五盘球可能3-2，看谁绷不住，多赢我一盘。嗯，黄一杆准度推进弹起来，二号再留一个向上啊，弹库的角度。稍稍有一点点直，想要下来啊，右塞高杆，哎呦，这个位置可是有点比较直了啊。走2到3库的话，右塞高杆啊，直接发力蹬，感觉还是有点正，看怎么打。右塞高杆，那这杆球为什么没有下来？主要还是因为角度太正了。再有一个就是杆法上啊，其实可以往下稍稍再放一些。再接力，再推上去，刚好可以交到五。这杆球尽量接厚点啊，不能太高，那个力量要有啊。对，力量轻了就变成高杆效果了，它分离角就不能横过去了。直接是中高杆蹬向屏幕左边，还留机会。下方91-14啊，14向上，上方还是要看机会，争取先去叫一个边扣球，或者是带一下。对，量了个角度。打11留角度，打14左边中啊，左边下方底带啊，向上呢，白球去 K 13，有点多，有点过头啊，直了直了直了，低杆往回拉，在弹库边上去，啊，还可以用15号叫10，然后10号 K。有机会 K， 尽量 K 薄边啊，底带看得见吗？底带这个应该还是可以的，
就是看你这个准度怎么样。嗯，要轻推，好了，有了吧？哇，好球！这球刚一瞬间过来的时候，感觉有一点点啊，后面还是比值近带。好球！理查德·哈里德抓住机会拿下本场个人第一分，暂时以1-5落后。源自英国百年手工制钢工艺，碳纤维纤脚，11.5毫米特制杆头，比九球杆更具准度，比斯诺克杆更易发力。他帮我夺得3次中式八球世界冠军。Box 杆，中式和中式八球，多次杆，中式球杆开创者。波茨干官方服务热线400-6000-147。第七局，理查德·哈里德开球。随着拿下本场第一分，我们看这回冲球也有球进带。也感觉这个比赛的压力啊，随着刚才拿下一分之后也有一些释放。两库而且他推啊，推的话这个力量控制刚刚好。下着很强的左塞，两步再下来。嗯，其实感觉前面一杆就是想这个白球先下来脚二，刮到对方的12号啊，所以说没叫到。
白球还是尽量停到屏幕右边。有的打了，红三还是有的攻，但关键是这杆球啊，你低杆横台从屏幕左边过来可以交到六号，那再打六呢可以交到二号相反的地带。直接上来了，就是没有打。直接勾要封库啊，这球就算你勾进了也没有什么特别好进攻的。十三从左边下右塞再向上防，这杆球留下了一个位置难打了。十四跟十五中间啊，看有没有缝隙，能看到应该也是一个有危险啊白球吊带的位置，就是六号球左边。10 seconds 延时，要小心白球，对，控制力量。这杆看郑一波啊，有没有希望再突破？十四号右上角一个轻推，薄了一点点。十三，而且黑八是没挡住啊。十三中带漏了，黑八右下方底带你是没挡住，直接是给了一杆机会。打十二就先上去啊。左边下方现在有个十五号，
也可以作为后面留着去叫黑八的一个选择。低杆，带一点点右塞起来叫九，打九再下来。尽量较直，白球打进即可啊，自然有一个向下角度。第一杆，第七局胜于国胜，比分6-1。第八局，郑宇波开球。来看看这个炸球，红三，13号，非常稳定的中带进两颗。局面也还可以啊，下方的10号球与黄一的这个位置啊，还需要单独去找一个球啊，要去处理一下。直接是左下方没有打黄一，这边从下面有机会可以去带，中带刚好，这个位置擦白球稍稍有点够啊，身材球延时，还在考虑到底是高杆推弹一库下来，还是尽量的低杆停住啊？换了，打黄一了直接。10秒，很想冲动一下。后来寻思还是稳一点吧。是。3-2，右边边库下方底库啊，这两库上来，黄一继续，左边底带。这杆球啊，需要带一定的低杆，避开下方的带角。很强的旋转。是不是很直？继续抵拦。球打的，
第八局郑宇博胜，比分7-1，开球先开。真是没脾气。用任何的语言来形容都觉得多余了。第九局，理查德·哈里德开球。这边理查德炸球中断，也是有球进袋，红三。选球，这回炸的颜色相当好啊。10 seconds， 延时。二号。小，哪还能推啊？那看角度是推弹一扣起来，还是轻轻打进？这杆球打得太随手了，又变了一个手架不舒服的。对，这球怎么就不能再细点儿？虽然说你也很准。平时打球的习惯，确实啊，这个理查德·哈里德给我们的印象，我们能看得到。他在咱们分站赛里的这个比赛也能看出来，他的白球确实是略显粗糙，不是特别细致，但是他有稳定的准度，有些时候能支撑他的一个青苔的成功率。我们熟悉的这个。世界顶尖的斯诺克球手啊，希金斯，在北京立俊台球俱乐部练球的时候，这个长台啊，就自己练球嘛，跟同事也好，其他的球员对抗，长台，然后边上有人问，说这事儿你还不拼啊？因为自己都对抗嘛，练球嘛，从来不拼，就一板一眼的，就该防我就防，对，无论是我是打什么这个对抗还是比赛，都是这样，一如既往，平时怎么练？比赛就怎么打，态度非常好。对，这杆大的反角球，郑宇博也是打的稍稍厚了一点。理查德还是要看这个黄衣左下方的底带啊，有机会是要去交位，或者看看是不是要借力啊，把这个7、14这位置借开。那现在到了这个环节，左位 K 球。选择对，但这个球可是太难了，这个黄衣。再打中袋蹬一库回来就更难了，那也得打呀，没办法呀。发大力，这就强行
对手轻轻一打十四，再放你一杆啊，放到这个库边里边。就是漏机会，最难一颗十三号左边上方啊，十一号的那个位置，一个最难球啊，十三。现在可以直接过来叫，叫到位有机会啊，直接打。张指导，我是真喜欢钟宇博的这个触杆的感觉，是吧？你看他这个球杆，似攥，似抓不抓，似捏不捏，这球杆就在手里的这个，都这么拖着。感觉出杆的时候，你看不到任何的僵硬跟任何的这个障碍，很顺畅，真是人杆合一的感觉。感觉听你声音，怎么听得出来？听声辨位呀，就是武侠小说呀。听声辨位。我感觉你要着魔呀。是啊，你是这对张宇博球确实是好看啊，这个是欣赏程度是比较高的，主要是这个皮头接触白球的声音啊很清脆，那个声音感觉那个力啊能放得出去。这一局张宇博胜，轻巧而不鲁莽。官方暂停十分钟，七比二，八比一。timeout 八比一 ten minutes， 官方暂停十分钟。爱跑强势进化 2.0 版震撼登场，爱跑将 1.0 版本的硬件设备进行了集成一体化设计，使安装更加简便，外观更加轻巧，软件脱胎换骨，娱乐性更佳，全新界面 3D 互动，在线升级，精彩源源不断。
光影桌球，让台球更有乐趣。详情请致电400-6060-147，或搜索关注爱跑光影桌球微信公众平台，也可访问 en.i-pool.cn。乔氏台球荣誉出品。比赛继续，第十局，郑宇博开球。开球时机 ，illegal break。开球时机，暂停之后，我们来到双方第十局的较量。在前九局当中，郑宇波是8-1领先南非选手理查德·哈里德。这个局面冲得非常好，但是开球时机给了哈里德一个上手清台的机会。3号、7号都有单独下球的机会。这一盘支持啊，一杆打光。还是要有机会啊，尝试着先把3号打掉。三号球这个位置比较的难受。打六叫七，最后用3走8，会不会这么选择？多了，那这样只能是推杆了。小力推了，那顺下来啊。8号球，力量小底带，力量大推下来中带。也可以直接蹬，从11跟12中间穿过。第十局，理查德·哈里德胜开球时机啊，哈里德扳回一分，2-8。第11局，理查德·哈里德开球。下方中带啊，5号球。在获得一分之后啊，这个理查德还是心态上有一些变化。有的时候你啊，这一分一直拿不到啊，心里老是觉得特别啊，很难拿啊，很别扭。
那一旦拿到一分之后呢，就有一个更强的求胜欲望，就能把一些压力跟比赛的这个郁闷啊释放一些。对。看这个角度还是向屏幕下方啊，可利用一些低杆向屏幕的右边去走，争取可以交到二号球。直接叫到了一杆七，看看白球。角度非常小，看准度，推进打相反六号的底带。十秒，五、四、三、二，就是用你那个白球啊来防守，有运气啊。起来了，一杆借力的翻底。这个是绝对想不到的，对。再推进弹起来，十二号有向下的角度，争取可以把十号球这个问题解决掉啊。比如说你把七 K 走了，白球弹上去也可以。那这杆球就是说你可以 K 两颗 ，K 对方球是最合适的。放到这儿你要帮吗？然后下低杆往回走，那这个打法也是门过去比较安全。对，那上面十三呢也可以作为一个阻挡的位置。对，十三来挡。领先六局，而且咱们是25局13胜的比赛，还远没有到自己秀杆法的这个时候。对，对手郑玉博也看到了，不是没有能力，只不过是因为自己的火力一直摁着他。对，对手被控制了，现在是压制着呢，不是说不会打。说你一旦给他的状态培养起来，就像张指导说的，他可能对手打的一开始不好，但你老让他打，他手感培养起来了，你再想拿住他就很难了，就费劲了。你看这个十三叫十还是直接叫十四啊？都是可以，没有问题。这么打就是，哦，还要从上面再下来。最后拿十走八比较近嘛。对。但这个白球走的不好，就是你走的太近了，你再往上走点，过中线也是可以。刚才那中带角度留的也有点直，有点直。啊，低杆横台，最擅长的一个打法，而且这种准度也是能够支持啊。9-2，第十一局郑宇博胜，比分9-2。
第十二局，郑宇博开球。从暂停之后郑宇博的冲球来看，两次了都没有球进啊。中带推进还是有点轻，这杆球其实可以尝试去叫，或者 K 十一号啊，就叫十号，但是现在只能打下边的十三。这个球如果往下多推那么两颗球，打十号左边中带就可以去尝试左边边库最难的那颗十一。那现在从下往上，九号十四，十四右边中带，九号这个角度呢，低杆往回拉一点点就可以。是大，这个位置应该是不太好去 K 到十一的下半边的位置，轻推十二号底杆拉回来，最后一个赌注就放到一个边扣十一号的这个准度上了啊。这个球压力还是比较大，那看你够不够准。准，这个杆球边库就准啊，但是白球，哎呦，又不配合了，中带轻推，这架势啊，不会说打底带了吧？球，三比九。第十二局，理查德·哈里德胜，比分三比九。三。第十三局，理查德·哈里德开球。
全是在调整。判断上出现了失误，另一侧底带点进八号球中带，第十三局郑宇博胜一分，10-3。他是我的眼，带我看球房的一切，手机实时查账，开台状态一目了然，明细清单想查就查，可一操作即时推送，手机管球房就选优管家，淘宝搜索优泽计费系统。第14局，郑宇博开球。屏幕下方7号球啊，稳稳进袋。白球现在停的位置也是停在了球台的中央。选花色球啊，非常简单。那这盘看到画面上啊，花色球在右边中带上方有一个9号球的半贴后。先来看15打进上来顶到11号，那放到这儿啊，看一下9号要不要现在就去打。这边画面看到的14啊，我们屏幕左下方的底带，近大远小，从球员的角度看过来啊，基本上是不太够的这个14号。这个安球如果说能打准了，就算是打的稍稍的薄一点也没关系，碰到带口的
花色球13-2也是可以进。中带黄衣有的打，但这杆球风险特别大，不拼进对手就还有机会进攻。而且目前这个郑宇博给李查的压力还是非常大的，并且比分领先也比较多。进攻没打进，看转一波啊，要不要发力借到之后再过来。14，右下方十号球有没有挡住？这边能看到，应该还是可以进攻。他觉得角度还是不太好，换成了一个12号球。这杆传完之后的效果也是不太好，继续再来单独交位，低杆右塞叫同一个底带，顶到了。这杆球想法是不错啊，想刮黄衣单独刮，杆法还是说稍稍低了一点点。打包边防守。就是我用你的球啊来挡你的球。Seconds. Five. Four. 十号漏了。哈里德也并没有做太多的，就是主动的防守或者调度啊，就是给你打这个准度。因为一个是比分落后比较多，再有一个感觉再放下去也没什么太多意义。14啊，右下方底带还是有的，打进12，停在那里，有机会可以轻轻带一下6号球啊，杆法不需要特别低啊，中低杆轻打，好球 ，K 的相当准。第14局，郑宇博胜，比分11-3。你可有许多选择，但冠军只有一个。野豹球杆，专注黑八，赢家选择。
在本时段比赛结束之后，在北京时间的晚上八点整，还将进行一轮次的比赛。第十五局，理查德·哈里德开球。犯规。哈里德又是冲球犯规了。现在其他场次，来自蒙古的安哈图雅6-4领先加里斯伯茨，先后自由球。阿尔巴尼亚的艾肯特卡奇4-5落后肖恩范伯宁，美国球手。来自法国的弗雷塔斯7-2领先法属留尼旺的冈尼让。孟凡宇8-3领先施密特，西班牙球手。西红柿5-3领先陈双友。张坤鹏10-0领先日本球手福田毅。阿布拉江8-2领先阿根廷球手维尔德兹。新加坡球手卓连汉7-1领先马达加斯加的球手克里斯多夫。日本球员土方隼斗8-3领先埃及球员莫尔西。申重阳6-3领先新加坡女球手蔡志卫。李赫文11-2领先加拿大球手弗罗布莱夫斯基。吕欣6-3领先余光宇。汪洋5-4领先赵云彪。单宏宇11-3领先挪威球手麦高利。杨帆5-5葡萄牙选手格里罗。以上比分大家可以关注微信公众号台球圈有料查询。本场比赛郑宇波暂时以11-3领先南非球手理查德·哈里德。第十五局12-3郑宇波率先拿到赛点。第十六局，郑宇波开球。这个时间段，郑宇波的冲球环节的进球率啊，明显下降的特别多。是，从第二个暂停之后。从第一个暂停之后啊，就再也没有这个进球了，感觉这冲球的好手感一下戛然而止了。四五是不是一个非常好的组合球？没问题。黄一推过去还是登上去啊，顶四啊，推过去的话就是走到右边打左边的地带。这个位置能看到九号基本上挡住了四号球下球点，那只能打二号球，还要打四吗？有想法想接力，这杆球还是难度比较大。郑宇波九号右边是没有，后面有机会可以叫屏幕左下方的底。上来看这杆
叫了一杆啊，十五号跟十三啊。有把握可以先把十三打掉。十号球有没有？巴黎登上去，再 K 一下啊，这杆肯定有了。上方十四啊，十号，左边一个中带，右边一个中带下来，十五号叫九。啊，十一叫近一点点就可以。留一定向下角度，到练球时间了，翘粉也不擦了，还是得擦，该擦还是得擦。本场比赛结束，郑宇得胜，比分13-3。直接带走了13-3，带走了理查德·哈里德。那么郑宇波继续在胜部，而南非球手理查德·哈里德呢，要在败部突围。下一场比赛呢，是在北京时间的晚上8点。朋友们，我们8点再见。好的，稍后再见，各位。